大家好，冰箱里面结冰了，该如何快速的去除？很多人都没有好的方法。今天我来教给大家2个特别简单又实用的方法。这2种方法去冰特别的快，而且还不损伤冰箱。现在我们一起来交流学习一下，看我是如何快速去除冰箱里的结冰。那首先呢，我们要安全操作，把电源断开。断开电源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操作了。很多人都是直接选择用工具来撬，比如用刀子、切刀，还有呢用螺丝刀之类的来撬。但是这样会很容易损坏冰箱，比如制冷管，还有冰箱的内壁呢也会受到伤害。这是大部分人的选择。冰结得太实了，没办法弄，就用螺丝刀、刀子之类的撬。但是撬的过程中呢，使用的方法不当，就对冰箱呢造成了伤害。所以我们千万不能用工具硬撬冰箱里面的冰块，这样的做法是不妥的。我们首先来把冰箱里的东西取出来，因为我要在5分钟之内把冰箱里面的冰呢快速去除，所以我们把东西呢放到一个储物盒里，然后呢用另外一个储物盒呢从上面盖起来，防止热空气呢进入的过多，里面的食物就融化变味。那该怎么去除呢？我们首先找一个热风机，这种热风机呢，我们家里都有用来吹头发的吹风机就可以。把吹风机打到热档，然后呢，我们用热风机快速的加热这个冰块。这个方法虽然说比较好，但是我们加热的温度呢，一定要控制好，不能让这个温度过高。如果过高，就会损坏冰箱里面的内壁，因为冰箱里面的内壁大多数材料都是塑料的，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控制好温度，再用这个方法来解决就可以了。大家看，现在冰开始有点融化了。那我来教给第2种方法。第2种方法呢，特别简单，也是非常实用的这种方法，保证这个冰呢快速的融化，而且不会损伤冰箱的任何一个部落。我们首先找这种饮料瓶子，然后在这个盖子上呢，我们做一个小孔，用小的螺丝刀都是可以的。我们直接轻轻一戳，这个小孔呢就做上了。做上之后呢，我们在里面灌入自来水，把自来水灌满。灌满之后，我们制作的这个小工具就在结了冰的冰块上呢喷水。大家看，如果冰遇到水，那它融化的速度呢就会非常的快。这个大家都深有体会。冬天的时候玩过冰的人都知道，如果冰一旦遇到水，那它融化的速度就特别快了。我们不需要热水，用冷水就可以。大家看，过了5分钟，马上就融化了。下面的冰呢也融化了，上面已经大部分融化了。这是融化下来的冰，大家看，其实挺厚的，有3到4厘米的厚度。这次分享到这个，喜欢的朋友们点个关注。